大家天天玩，特别开心，过得呢也是很融洽。但是呢，这郭立维呢就发现呀，赵岩有个小毛病啊，就是赵岩每天睡觉的时候啊，这呼噜打的是震天响，那磨牙、打嗝、放屁呀，反正是吵他根本睡不着觉。但是啊，当时呢没什么感觉，因为呢他每天是高强度的玩游戏，这电脑一关呀，早就累得不行了，他也睡得跟死猪似的，所以就无所谓了，也就适应了。但是这玩了1年游戏之后啊，在这个年末考试的时候啊，这郭立维啊好几科都挂了啊，他也害怕了。这事儿呢，人学校也通知家长了，说你们孩子刚入学的时候挺好的呀，怎么现在成这个样子了？那郭立维呢也感到了压力啊，寻思着不行啊，我家里边条件这么差，我要努力的读书，我以后还要找个好工作呢。哎，所以呢，他就毅然决然的就不玩游戏了，然后呢把这游戏就卸载了。那其他的同学呢，人家每天是继续玩啊，你不玩了，不能妨碍人家玩。哎，郭立维呢，现在就每天